嗨，大家欢迎收看《超认真少年》。这个万众期待的抛光与研磨，今天总算出来啦。在进入主题之前呢，首先大家要有一个认知，这世界上有两个研磨品牌，一个叫做水燕，一个叫做不是水燕。那时候加多少钱啊？没有，不然你讲嘛。除了水燕之外，到底还有哪一个品牌，它做了整个系统比水燕更完整？没有，我们就用水燕的一个参数，然后来给大家作为一个参考跟一个基准点来去做分享，才不会你讲的300号是300号，他讲的300号是别人的200号，你的200号是别人的400号。毕竟这世界上杂牌太多，没有一间公司它像水燕一样，它有制定出这么多的研磨系统。而水燕这个品牌呢，它又是传统产业里面的高科技，它毕竟是发明水砂纸的人，有谁讲话可以比它更大声？毕竟它是迷你苏打矿业，前面会不会太包了他们？啊，你到底收人家多少钱？大概收了这么多吧。回到原理呢，其实有的时候你拿到了这个弓箭，你以为它是平面，但它不叫做真正的平面。如果你非常的细微的看它，它其实在它的细微表面里面，它虽然看起来是平的，但是它看起来是有点凹凹凸凸的，就像你从地球上看到月亮是圆的，但有一天当你登陆月球的时候，你去过了，我知道，但是他们照片看起来就是凹凹凸凸的嘛，就像是我们滑 IG 的时候看到那些完美的脸，看起来都是平的。有一天你看过现场，你应该懂我的意思吧？所以当你去认真接受这个事实，或者是你去细微的放大镜去放大它的时候，你会发现你以为的平面，但它在很细小的时候它是凹凸不平的。而这个时候当光打下来的时候呢，它会产生的是漫射，而不是绝对的反射。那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研磨完了之后呢，我们要去追求那个绝对的平面，那就是所谓到抛光的境界。那其实你就是要获得更多的反光效果，好比说精油的抛光啊，汽车美容的抛光啊，木工的抛光啊，还有你看到红绿灯有六颗，那就是闪光啊，很会下棋的人那个叫近藤光啊，像新垣结衣跟新垣结衣就是他们的闪光，别人的老婆总是不让我失望。看到他马上要脱光，那是另外一个结衣。所以话说回来了，当凹凸面不平整的时候呢，它的反光就会很乱，所以这个时候呢它就不会亮。这也就是为什么你喷完精油之后呢，还是你会上完清棒之后呢，还是因为你有另外一个东西去附着，或者是你今天把一个东西涂上油之后，你会感觉它亮亮的咧，它其实都是在填补这些东西里面的凹凸的所有空隙，然后让它达到一个很漂亮跟绝对的平面。所以啦，像玉石、像铜剑、像石头、像女生的皮肤，它都是可以抛光的。而你老婆为什么要去角质呢？那其实就是把她皮肤上凹凸不平的那些脏东西把它抛掉，这个时候她看起来皮肤就水水亮亮。而你知道为什么水燕这间公司会在研磨上面有这么多的高科技跟高的想法呢？因为其实你把它的英文拆解出来，它叫做迷你苏达矿业制造股份有限公司。它当年这间公司的成立呢，就是在挖矿的，只是可惜当年没有比特币。而当时他为了要挖很良好的金刚砂，不过挖出来都是一些破碎的乱七八糟的东西，然后他们才开始研发去制造，然后去产生出现在这么多在制造产业上面高科技的产品，讲得非常好，自己觉得。在工业的世界里面呢，有一半以上的东西它是需要经过后处理的，而这后处理呢又可以分成三个等级，第一个等级磨皮，第二个等级摸起来爽，第三个等级亮晶晶的像镜子一样。所以简单来说呢，研磨的水很深，你可以想象这个世界上有这么多的研磨工具，这么样多的研磨机台跟这么多种的研磨设备，你就知道在这个行业里面它扮演工业多重要的角色。不过呢，首先要给你一个观念，你通常拿到镜面的时候呢，有时候它不一定是不锈钢，它有时候可能是电镀。那关于电镀的这个东西呢，我们有机会再拍集跟大家好好解释解释。回到今天研磨跟抛光的主题呢，我们分成两大步骤去做，首先就分为研磨，第二个东西叫抛光。首先呢，我们以不锈钢为举例，这个叫做镜面抛光，这个也叫镜面抛光，这个也叫镜面抛光，这个也叫镜面抛光，这个不是镜面抛光，它是电镀，骗我。其实镜面抛光呢，它等级分成非常多种，大家也不要看完我们这集之后呢，就傻傻把你家的电镀抛下去了，那你就会人生悲剧了。不过呢，抛光这个项目呢，也是常常在工业里面非常有争议的一件事。头家，我这是要夹面呢？这夹面摸唔对啊？我夹面啊，亲像要夹同款啊！你要夹同款，你要夹就好啊。不一样等级的镜面抛光呢，它的价钱当然也是不一样的。不过很多渔民呢，他们都会觉得就是好像你报的比较高，那就是黑店，你都不知道老板在后面处理的工序有多复杂。好比说呢，以这块不锈钢为例，你发现有什么差别吗？但它其实价格会相差到快两倍啊！一个是一路抛到400号，一个是从400号之后再一路抛到1200号。通常你要判断呢，不锈钢板它来的时候会有一些刮痕，所以有些人呢，他在出厂的时候会用一些贴膜去把它贴住。那这个时候呢，你拿到不锈钢板，你要先判断你要用多少东西去去除掉它最深的刮痕呢？好比说先用240啊，或者是要先用400啊。跟大家科普一下，为什么在砂纸上面都会有一些番号呢？其实这个番号就是代表一平方英寸里面呢，它总共能够画出几格。也就是说，400号的砂纸呢，它就是400乘400格。所以如果是240号的砂纸呢，就是在一平方英寸里面呢，它有240条线，再加上240条线。
它所组成的网状。那关于砂纸的知识，你可以去看我们超认真少年的第一集，砂纸到底要几番的这个特辑，去回溯一下当年我们多年前。首先呢，我们以这个不锈钢为例，一开始呢，我们可以用240号的砂纸，然后把它的表面深处的刮痕全部打掉。你可以看到不锈钢的砂纸上面呢，会呈现240号的刮痕。240号的砂纸处理完之后呢，你接下来可以用400号的砂纸去处理掉240号的刮痕。记得每换一次砂纸的时候呢，要平均研磨，把上一次的刮痕呢全部再覆盖掉。然后呢，400号的砂纸磨完之后，就基本上都会呈现这个样子。那如果用陶甲箔的方式呢，我们在400号的时候就可以送去用麻布轮抛光了。麻布轮呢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东西，它不只能够抛，然后它同时也可以去除掉一些痕迹。我们会在麻布轮的上面抹上一些青土，这样子可以让你的抛光的光泽更漂亮。在走布轮的时候呢，有一个重要的诀窍，就是你要把你的刮痕尽量处理在同一个方向性，这样子在光线的照射下的时候才不会产生太多的乱纹。照理来说呢，400号磨完在麻布轮跟青土抛完之后呢，它都能够达到一个基本镜面的效果。平面示范完之后呢，我们来跟大家示范它如果是不规则形状的物件，你应该要怎么处理。许多物件呢，它在喷砂完之后呢，我们就会进到砂袋去走它的抛光。一开始呢，我们一样用240的砂纸走过一次，接下来呢，我们再用400号的砂纸再走过一次。400号砂纸走完之后呢，我们就用上一个方法，用青土跟麻布轮去走一次。走完之后呢，你会看到它有一个明显漂亮的光泽。如果这光泽你觉得还不够，你就可以用布轮再走一次，也就是比麻布轮还要再更细的布轮去做整体的抛光。通常圆弧形状的抛光，它比平面的抛光还要再更容易做一点，因为在圆弧的反射下呢，它比平面更不容易看出它的破绽。当然，不同的工具它都有特定的研磨效果，有一些是包含是拉丝的，有一些是走管的。所以呢，你都可以用上述的所有抛光工具的方法跟概念，不管你用任何的工具或是其他的工法，你就从粗的砂纸一路研磨到细的砂纸，然后最后再用青土，然后再用布轮。如果你要更讲究的话，你也可以用到蓝棒，用到羊毛轮。那这个时候一定有朋友疑问，为什么我不要一开始从400号抛就好了，我要从120号抛到240号再抛到400号咧？这都要取决于你原本的物件它上面最深的深度到底伤了多深。也就是说，如果你用400号就可以处理完你上面所有的纹路，都可以把它一路的统一化的话，那你就从400号开始。但有的时候400号走完，你下面还会看到有一些很深的条纹或者是很深的伤口，那这个时候你就要用更粗的研磨去把它走掉，就可以把你的每一个工件都处理到你要的抛光状态。所以呢，不一样的材质它对应的工法都会完全不一样的。回到主题，当你今天拿到这个不锈钢板，我们先判断它用240号磨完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再用400号把它磨一次。当400号走完之后呢，这个时候我们就使出业界的秘密武器 Tri-Jet。 你会看到这个砂纸的后面呢有一个 A16 的番号，它的16呢指的是平均的粒径。你用显微镜下去看呢，它每一个氧化铝的平均大小是 16μm 的概念。里面的矿砂呢，每一颗都是呈金字塔状。这金字塔形状的好处呢，就是它保有它切削率的寿命，当它每次破坏的时候呢，它会继续成为一个尖面而继续研磨。所以当你使用过之后呢，你不用麻轮，你就可以直接接布轮，它就可以达到抛光的效果。而 Tri-Leg 这个东西呢，它还有许多不一样的形态，环带不锈钢抛光机。每个人家中都该有一台的正达。扇打形式，扇打形式。大家在放大镜下面呢，会感觉它很酷。不过这个东西呢，它已经在世界上出现20-30年了。当你讲到研磨的时候呢，你一定要去谈论到材料学，因为呢，不管是任何东西的研磨，它都是不一样的材料跟材料之间去产生碰撞跟摩擦。当他们两个在比谁强谁弱的时候呢，互相抵消，而这个时候产生一方的破坏。而在市面上呢，大部分的研磨材质当中呢，你需要认识的就是有这三种。第一种，碳化系，俗称金刚砂 ，SIC。SIC 那什么意思？通常呢，在现代宝石加工里面呢，它会用成磨料来使用。你最想看到的水砂纸，其实它大部分就是由碳化系去构成的。而紫金刚呢，就是它的代表。那属于紫金刚的详细影片呢，你可以看一下我们上方以前拍摄过的影片。第二种呢，氧化铝，俗称金刚砂 ，AL2O3 的白色固体 ，AL2O3，AL2O3，AL2O3，莫名其妙。它跟碳化系比起来呢，它的晶体形状是比较像圆形的，这是汤匙跟筷子的差别。而氧化铝呢，它在矿业跟陶瓷业里面呢，人家都称它为矾土。哇，中文好难啊！不
不过提到研磨的氧化铝的时候呢，通常我们会再提到的就是叫陶瓷氧化铝。不过这个东西我们有机会再拍一集跟大家说。红宝石跟蓝宝石呢，它里面的主要成分其实就是氧化铝。在2004年的时候呢，学院这间公司它用稀土跟铝去合成的一个新的材质，而制造出来的这个东西呢，就是我们现在很通用的强化玻璃啊。而你在业界常使用的绿金刚呢，它其实就是氧化铝的代表，所以它的切削力通常比紫金刚还要再强烈一点。研磨材料学的第三种，氧化锆，俗称金刚砂。利亚O2，这对感觉四气败坏啊！不过这东西只有在重工业的强力切削会使用到，我们就听听就好，反正不是这么重要。好，讲了这么久，我们来进入今天的主题：如何使用研磨赚大钱？太久了吧。不过呢，这集的主题除了教大家研磨的技巧跟铝材料的认知之外呢，我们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要利用实验的研磨工具，然后来做一件作品，然后放到他们总公司的实验室里面去，好好做研磨，长大赚大钱。当然啦，除了你做模型之外，或者是你在一般日常的砂子之外呢，其实研磨它有非常多的工具跟非常多的不一样的品种。这些不一样的工具呢，它都在工业上会扮演不一样重要的角色，所以它使用的工法呢，跟它呈现的效果，跟你想象出来的东西呢，其实也都是有非常大的差异。当然啦，不是每一个人的家庭里面都有像工厂一样有这个整套完整的设备跟工具。不过呢，你只要使用我们以上的观念呢，你都可以用砂轮机、用圣达或者是用你万能的双手去达到这个抛光的效果。所以你只要会使用上面这些工具，再加上焊接的技巧，你就可以轻轻松松做出这个东西。好的，今天我们学到了抛光跟研磨的技巧呢，再加上以前我们教过大家的焊接的技术，你就能够做出像这样子的东西。不过呢，有的时候你其实可以不用一片片慢慢抛，我们在市面上呢有卖一个东西叫抛光板，这个时候呢，你只要把你阻力的地方好好的研磨跟抛光就可以了。很多时候呢，工业的手法加上有创意的理念，它都会成为一个艺术品。而有机会呢，我再带大家去看看台湾最大交易的艺术市场，好好的去给它开箱开箱。而这只马呢，它以后就会放在实验的总公司的实验室里面啦、啊。所以呢，今天你只要分享这支影片，我们会抽出大概20位的观众朋友，然后跟着我们一起去开箱实验的实验室。到时候呢，大家一起来安装。那以上就是这一集的超人少年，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每个人家中都盖有一台的圣达。好了，再3次我不成功算了。我眼睛被它闪得好痛。应该戴墨镜了。我应该戴个墨镜拍才对。像我们这种原理型的频道，一定是要深入去探讨的。你是 DIY 型的吗？小朋友才 DIY， 才 DIY， 地图炮。这应该没录吧？